一多卢武当太极基本功法，静中动13式，气功动中静意5式，简单易学，人人可练，助你提升太极拳的认知，在神意气饱满的基础上，以气运身，以身带手，行拳走架如行云流水。锻炼筋骨，抽靠贴，伸筋拨骨，调整筋骨错位，远离关节炎。调息，练气，众人之息于喉，真人之息于中，气沉丹田，直达涌泉，强化心肺功能。2堂课见效，3到6个月能助您强化任督2脉小周天，6到12个月大周天，从而启动奇经8脉，补泻手3阴手3阳，足3阴足3阳，梳理3焦，强化上焦心肺功能，中焦脾胃功能，下焦肝肾功能，疏通经络，周身清灵通透，尽达止烧而不入，养生之道。3提升性功能，男士预防前列腺问题，女士预防子宫下垂问题，改善夜尿，强化膀胱经功能。怡宝益宝堂太极拳学，时间和地点：1星期日早上8点半至10点，在怡宝太极堂陈氏太极拳体育会；2星期六早上8点半至10点，在怡宝太极堂陈氏太极拳体育会；3星期四早上8点半到10点，Echo Park Botany 白布棚；4星期四下午6点至7点半，琼海会馆；5星期二早上8点半至10点，怡宝益多路益宝堂，欢迎询問0125718033賴老師。係，陰陽級嘛。我要去推就用陽推翻嚟啦。推就陽推陽，不陽推陽下嘅好大力嚟講啦，陽推陽停咯，所以我哋係鬆落去個腳底，係鬆落我個腳底。嗱，我嘅氣喺呢度啊，我推氣唔出嘅。係。哎呀，絕你嚟啊！如果我嘅氣我放到落我個腳底過去，我唔係用手指吉氣嘅嘛，吉氣冇啊嘛，我係入邊啊運氣㗎嘛，運氣嘅轉啊轉到佢個大脈啊，呢個講大脈啊，我的衝脈有了嘛，我的督脈有了嘛，我的任脈有了嘛，我的大脈過去啊。大脈一通，大脈大方合他的肩膀，一合他的肩膀就走。陰陽相啊。再解釋的就是說，他外面我後面，他後面是陽嘛，我們背是陽嘛，督脈是陽嘛。他推我，他用陽推我嘛，我頂他也用陽頂嘛，對，陽相頂嘛，是吧？那麼我這邊裏面是陰嘛，所以我一合它的陽啊，我的陰就到它那邊。嗱，明冇？係用陰定陽？咧，你呢啲地方係合住嘅嘢，啊，你唔合得斷啦，勁又冇咯，係，全部嘢都係一樣噶嘛。好似我放住氣，我冇喐，我呢個圈落上嚟嘛，打後咯，係。頭暈啦，係。唔可以用放出嚟，掹住咁震過，係，望落，掹，